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杰森视角。川普革命和人工智能，目前人类就这两件大事儿。一方面，过去一周川普革命已再次超乎我们的预期；另一方面，有关中国 AI 公司 DeepSeek 的话题成为持续的热点。1月31日，美国 OpenAI 推出的新一代 AI 模型 O3 Mini 展现出惊人的性能。从 OpenAI 对这个模型的定价来看，这是 OpenAI 对 DeepSeek 的强力回应。中美 AI 军备竞赛自此进入新一轮抗争。过去一周，新旧媒体在讨论相关话题时，对很多关键技术的描述不太准确，引发很多争议。作为在 AI 领域干了20多年的自媒体人，我感觉有责任花时间和大家理清一些概念。我非常感谢大家在这期节目前应邀给我提供的几十条相关问题，我把它们归纳为7大类，会在节目合适的地方回应。原本这期节目我想专门谈 AI， 但是过去一周川普革命引发的这轮冲击波，我实在是无法忽视。首先，川普政府正式宣布，从2月1日开始，美国将对来自加拿大和墨西哥的商品征收25%的关税，对来自中国的商品增加征收10%的关税。全球新一轮贸易战从2025年2月1日开打。美国对加拿大和墨西哥的关税说征就征，着实让人大吃一惊。虽然此前川普反复说了他要对加拿大和墨西哥收关税，但是很多人还是认为他这是在用关税做杠杆，来逼迫两国配合解决非法移民问题、芬太尼毒品问题等。特别是墨西哥政府，最近他们在配合川普缔解非法移民问题上还是相当卖力。很多人以为川普会因此对墨西哥在关税问题上手下留情，没想到川普还是一到时间就掀桌子了。加拿大和墨西哥是美国的近邻和最大的贸易伙伴，川普为什么对他们说出手就出手呢？有人分析说，因为过去4年加拿大和墨西哥事实上违反了川普2018年煞费苦心和他们签署的美加墨协定。川普签署那个协定的核心目的就是要平衡3国之间的贸易，最终实现允许基础加工和原材料产业留在加墨，核心产业回流美国的目的。但是过去4年，拜登政府对这个协议完全忽视，而加拿大和墨西哥也乐得如此。美加墨协议在过去4年变成了一纸空文。现在川普对加墨下手，就是想重回他当年签署3国协议时设定的轨道，也就是逼迫核心制造业回流美国。商场如战场，每次战争都会有伤亡，但不打就不会赢。现在川普正在把这个经商理念带入世界博弈。此前加拿大和墨西哥就表示，如果川普先动手，他们会对美国商品报复。这轮3国贸易战的后果如何，生活在美加墨的每个人未来应该都会感受到。川普对中国只增加了10%的关税，很多中国人感觉是小菜一碟儿。中国有多个渠道可以轻松化解这个小幅度的关税增加。不过，理智的人都知道，这只是川普和习近平面谈前的一次象征性的小行动。根据两人未来在多个意向上的谈判结果，未来越来越严厉的措施大概率还在路上。中共是美国最大的对手，这是美国两党之间唯一的一个共识。认识到这一点很关键。上面说的是川普的攘外手段，下面谈谈他如何安内。川普针对联邦政府官员，特别是针对 FBI、司法部和情报系统的清理行动，在过去一周全面展开。所有负责1月6日国会山案件的联邦检察官都被解雇，电脑被锁定，并由安保人员陪同离开司法部的办公室。另外，负责1月6日案件调查的 FBI 副局长也被解雇，全国20位 FBI 现场办公室的领导也被解雇，被保安带离 FBI 的办公大楼。2020年大选期间，宣称亨特·拜登的笔记本是俄国虚假信息的51名情报官员，在被取消涉密权限后，现在又被禁止进入任何联邦政府设施。
同时，川普政府向200多万联邦员工发出辞职邀请，给他们辞职后领取6个多月薪水的机会，并要求所有联邦官员返回办公室办公。如果2月6号以后还不到办公室上班的话，将被解雇。而过去一周最让人震惊的行动，还是来自马斯克的政府效率部 DOGE 的消息。华盛顿权力圈对马斯克的效率部的共识是，他将一事无成。盘根错节的庞大权力网络最终会把他逼入一个无解的死胡同。我在一期节目中引用里根政府类似的经历，给大家解释效率部面对的是何等艰难的使命。但实际上，效率部的成败真的关乎美国的未来，因为美国目前每年高达 GDP 6%的政府赤字是不可持续的。现在美国每年还债务利息的钱数已经快和国防开支持平了。这样发展下去，政府债务的利息就可能吃光美国所有可支配的财政收入，造成美国政府停摆。因此，美国未来只有2条道路可选，要么是削减政府开支，减少财政浪费，要么是大幅度提高美国的税收，让美国欧洲化。这次美国大选显示，多数美国人选择拒绝走欧洲高税收的道路，但是美国能否在剩下的道路中成功，效率部的成败至关重要。路透社1月31日独家报道说，2个匿名的美国政府内部人士透露，马斯克的嫡系人马在全面接管美国联邦政府人事管理办公室。我们把这个机构简称为人事办。人事办成立于1979年，相当于联邦政府的人力资源部，负责公务员的招聘、管理、福利等各种事宜。它拥有200多万联邦雇员的信息数据库，包括他们从出生日期到履历、工资等所有信息。1月20日，川普上任当天，一组马斯克的嫡系人马就接管了整个人事办的指挥权。他们直接把沙发床搬到了人事办主任办公室所在的5楼，把整个楼层都给控制起来了。只有佩戴特别安全徽章或有安全护卫的人才能进入。人事办现任首席管理官的办公室因此被搬到了办公楼的另一层。在办公室安沙发床是马斯克为确保团队能够全天候工作的标准配置。2022年，马斯克收购推特后，也是从特斯拉公司抽调了一支嫡系团队，和他一起连续吃住在推特总部，认真分析推特内部每个程序员过去半年完成的代码数量和质量，以此为标准决定开除谁。另外，华盛顿邮报1月31日还报道了，当马斯克团队在财政部要求访问财政部的支付系统时，和财政部最资深的职业官员莱布莱克发生了冲突，最后结果是莱布莱克被离职了。马斯克在他1月30日的一个推文中说，如果想把美国2026年财年的联邦赤字从2万亿削减到1万亿美元，效率部需要从现在到9月30日平均每天找到约40亿美元的可削减的2026年支出项目。2月1日凌晨1点半，马斯克再次发推说，我对本周末实现每天减少2026财年的支出40亿的目标持谨慎乐观态度。通过各种渠道，效率部查出的一些美国政府的荒谬花钱项目被公布出来，比如美国财政部曾提供5000万美元用来给加沙地区购买避孕套。据估计，加沙地区性活跃男子约50万人，这相当于美国政府给加沙男子人均100美元，专门用于买避孕套。到底是加沙那儿的人与众不同呢，还是美国政府有关官员的脑子有问题呢？我倾向于选择后者。事实上，此前就有报道说，巴勒斯坦人在用避孕套做爆炸气球，用来烧毁以色列的农村和房屋。现在大家才意识到，他们那么多避孕套原来是谁给提供的。2月1日凌晨2点，马斯克发了这样一个推文，效率部的团队发现，负责财政部付款审批的官员接到指示是，凡是付款一律批，哪怕是给已知的欺诈或恐怖组织付款。
这些审批官员在他们整个职业生涯中从未拒绝过一笔付款，一次都没有。川普革命带来的是立刻的、眼前的巨大冲击，但是如果把视角放在更长远的历史维度上，深刻决定人类历史进程的关键因素还不是制度，不是强人，而是技术。目前人工智能正以无法逆转的方式颠覆着人类的方方面面。那么下面我们就转入第二个话题。长期看我节目的朋友知道，我博士的主攻方向是机器学习。过去20多年，我持续跟踪人工智能的发展。我目前的工作方向之一也是人工智能。2年前 OpenAI 刚推出 ChatGPT 人工智能平台不久，我做过2期节目，大胆预测人类历史发展将出现一个奇异点。但过去2年，人工智能发展的速度之快，还是超出了我当年的预期。就拿对世界发展嗅觉最敏锐的华尔街来说，过去2年他们持续关注的概念就一个：人工智能。抛去这个概念，过去2年美国股市其实没有增长。我这里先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人工智能技术领域对最新的 DeepSeek 模型的感受。有不同观点的朋友，请别急着喷我，先耐心看我后面的分析。1月20日，我们人工智能领域的确是炸锅了。在 X 平台上，大家全都在讨论中国人工智能公司 DeepSeek 刚刚开源了一个叫 R1 的人工智能模型。让人震惊的原因有多个。第一个原因， DeepSeek 居然把他们一个最新的、最先进的 R1 模型给开源了，全世界谁都能下载，都能用。而且考虑到 R1 模型有近700G， 实在太大，多数人没有能力下载运行。DeepSeek 还专门用这个 R1 模型调教出6个不同大小的小模型，尺寸从 1.5G 到 70G 不等。这个调教的过程套用一个专业名词，就是蒸馏的过程。我们在后面会给大家解释这个概念。而且 DeepSeek 给这些模型的许可证是最宽松的那种，几乎允许你拿它干什么都行，包括你用他们的模型去给你自己赚钱。这么先进的模型，一个中国公司居然免费向全世界大放送，这也太不可思议了。那么第二个原因就是 DeepSeek 同时公布了他们对 R1 模型在数学、编程、逻辑思维等多个方面在标准测试集上的测试结果，显示这个 R1 模型已经超越了目前性能最高的 OpenAI 公司去年年底才推出的 O1 模型。当然，很多人是不太相信这些标准测试集上的测试结果的，但是因为 R1 模型是全开放的，因此很多人都有机会亲自去测试这个模型。大家测试的结果是DeepSeek 的 R1 模型在实际工作中虽然达不到他们自己声称的性能超越 OpenAI 的 O1 模型，但是它的性能其实只比 O1 模型差一点，是绝对碾压 OpenAI 的其他模型的，例如 GPT-4o 模型，也碾压美国其他 AI 公司的一众最新模型。还有最后一个原因，就是 DeepSeek 伴随他们开放这个模型，还发表了一篇论文。那个论文也非常有料，那论文写的是既清晰又简洁，把他们在训练 R1 模型中的一系列关键技术和心得分享出来。论文中分享的技术创新和对相关领域的新理解，对我这个一直在这个领域做研究的人有种茅塞顿开的感觉。同时，论文开诚布公的态度和风格也让人感觉耳目一新，印象深刻。1月20日下班后，我第一时间就用程序测试了 R1 模型的性能。在编程和数学推理方面，它真的给我一种惊艳的感觉。而且 R1 模型在回答问题时，不但给出答案，还输出它的思考全过程。和 OpenAI 同类的 O1 模型相比，这显得更加透明开放。同时，我发现 R1 模型程序端口的定价只有 OpenAI 同类 O1 模型价格的1/30。经过我简单推算，我意识到 DeepSeek 大概率是在赔钱卖吆喝，在用烧钱的方式占领市场。随后我又下载了他们提供的14G 和32G 2个小规模的模型到我的个人电脑上，断网做了本地测试，发现这些可以在本地运行的小模型性能也是直接碾压我以前用过的类似大小的模型。
在震惊之余，我开始认真阅读他们的论文。我的感觉和网上其他专业人士的感觉很类似，就是他们在论文中分享的体会，会给很多在做类似研究的公司和人员提供一些科研捷径。在兴奋之余，我在第二天晚上就和一些技术界的朋友分享了我对 DeepSeek 相关技术的体会。当时我单纯认为这是人工智能领域内部的一个技术性话题，根本没有意识到5天后这个技术话题居然演变成了一个全球热点。围绕 DeepSeek 的全球大辩论也从一个技术性的话题快速向金融投资、世界贸易、地缘政治、社会制度、国家民族等人类各个层面蔓延，甚至导致美国股市在1月27日市值蒸发上万亿美元。在这场大辩论中，我看到不同人基于不同的理念，用不同的视角来解读和分析 DeepSeek 和相关话题。有人把 DeepSeek 连同中国的 AI 领域捧上了天。DeepSeek 的创始人梁文峰在一夜之间成为世界最耀眼的新星。不说中国网民和媒体如何热捧，连《华尔街日报》也为他出人物特写。英国的财经时代还专门派记者去他广东的农村老家跟踪报道他回乡过年。与之对比的是，也有一批人把 DeepSeek 连同中国的人工智能研究批得一钱不值。很多人在没有理清一些技术概念的情况下，就开始发表自己的观点。因此，在回答大家具体问题前，我先给大家快速科普一些相关概念，和大家一起回顾一下过去2年人工智能发展的轨迹。我尽量多讲事实，少谈观点，因为理解了相关概念后， DeepSeek 的很多争议性话题也就一目了然了。AI 模型的能力是靠算力惊人的计算机系统直接从海量的训练数据集中学习出来的。训练人工智能模型的过程可以和人类学习知识和技能的过程相类比。目前人工智能模型的训练主要有2大阶段，首先是预训练阶段。在这个阶段，人工智能模型被喂入海量的训练数据。这个训练数据的规模大到什么程度？你可以想象，它就相当于把整个互联网上的东西都给收集下来，然后再加上很多没有上网的书籍，还有很多线下的数据库等等，包罗万象。这个预训练的过程就如同让一个不知疲劳的人去博览群书，去积累基础知识。AI 模型的这个过程中，会学会人类的各种语言，世界上的各种知识和观点，其中既包括事实和真相，也包括谎言和谬论。训练到这一步的 AI 模型，就如同一个脑子中装满了海量信息的超人。他知道很多，但是脑子里糟粕和精华同在，而且他没有稳定的道德理念做指导，也没有辨别是非真假的能力。这样的 AI 模型是没法用的。AI 公司因此需要对这些初级模型进行第2阶段的训练。在2024年9月以前，这个阶段的训练，一个主要方法是采用监督下的微调这种方法。在这个阶段，需要建立一个新的训练集。训练集的每个训练条目既包括问题，也包括问题的正确答案，或者是人对每个问题多个答案的优劣排序。什么是真的，什么是美的，什么是正确的，这一系列关键概念，就是 AI 模型的训练者通过这个新的训练集，通过给每个问题提供的最优答案来展现给 AI 模型的。经过这个阶段的训练， AI 模型会学会训练者期望的正确答案是什么，会学会如何使用他在第1阶段学到的基础知识，生成训练者期望的答案。这个训练过程就像学过理论知识的学生，通过例题来学习如何使用知识解题的这个技巧。经过这个训练， AI 模型的理念和他训练者的理念就会趋于一致。但是要建立这种既有问题又有正确答案的新训练集，成本非常高。为确保这种训练集的质量，每个问题的答案都需要有相关知识的人来检查和确认。一旦需要人的介入，建立海量训练集需要的时间和成本都会大幅度提升。当初 OpenAI 为建立这样一个高质量的新训练集，不得不通过外包公司在肯尼亚、乌干达
和印度雇佣大量有高学历的人，花了很多时间给 OpenAI 的训练集标注结果，而构建这个海量的高质量的有问有答的新训练集，就成为很多 AI 公司优化模型的一个瓶颈。OpenAI 的 GPT-4 这样的高性能模型出来后，很快一些小的 AI 公司就想出了一个走捷径的办法。我可以把很多问题提交给 GPT-4 模型，然后用它给我生成的答案来作为我训练集的条目。这种利用一个高质量的模型来生成问答训练集的条目，然后再用这样的训练集去训练新的模型的这个过程，就是对高级模型的蒸馏的过程。但是这样使用 GPT-4 模型是违背 OpenAI 的用户使用合约的违规行为。虽然如此，很多 AI 小公司其实都或多或少的在使用这个方法来扩大他们的问答训练集。因为这些公司比较小， OpenAI 对他们这些违规行为也基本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去年顶级的科学杂志发表了一篇研究论文，专门研究 AI 界可不可以利用这种蒸馏的方法，快速创造出海量的新问答训练集，训练新的模型，从而实现 AI 模型的快速换代。结论是，完全使用蒸馏出来的训练集训练的模型，性能通常不会超越上一代模型，而且这样连续迭代下去，最终 AI 模型有智能彻底崩溃的可能。因此，多数 AI 公司在用蒸馏的办法创建训练集的同时，也会往里边加入自己新收集和创建的问答训练，来给自己的模型获得可能的提升空间。由此可以推论，微软等机构指责 DeepSeek 公司蒸馏 OpenAI 公司的 AI 模型的做法，应该不是空穴来风，而且大部分中国 AI 公司的这类训练集中都应该有很多这种蒸馏出来的问答训练记录，只是蒸馏的记录在总训练集中占的比例从一个公司到另一个公司有所不同而已。目前大家看到的多数 AI 模型都是在第二个训练阶段通过监管下微调的方法来训练出来的，但是这个格局在2024年9月12日被 OpenAI 自己打破了。那天 OpenAI 发布了2个新的模型， O1 Mini 和 O1 Preview， 这是通过一种全新的第二阶段训练理念生成的新一代模型，也被称为推理模型。这种模型的原理和以前有什么不同呢？ GPT-4 这样的老一代模型会花很多时间去学知识，但是他们在回答问题时却往往是不加思索的就给出他想到的第一个答案。对于需要数学分析、编程或逻辑推理这样的复杂问题，不加思索给出的答案往往都不是最优的。与之对比，一个思维严谨的人在回答复杂的问题前，通常都要先认真思考和推理，然后才会给出一个深思熟虑后的答案。OpenAI 就是模仿人在回答问题时的这个思维过程，在第二个阶段的训练中，着重训练模型在给出答案前先进行系统的思考和推理，优化自己的解决问题的策略。这个思路给 AI 领域带来了一次革命。OpenAI 表示，新一代推理模型在数学、编程和逻辑等领域的性能产生了一个飞跃。这个新思路还给 AI 领域开辟出一个新的发展方向。去年年底 ，OpenAI 透露，利用这个思路，他们在3个月就迭代出 O1 模型的下一代模型 O3 模型。O3 主模型的智能在数学、编程等多个领域都达到了人类天才级别的能力。因为它能力过于惊人， OpenAI 表示他们需要花更多的时间来对 O3 模型安全性检测，并说会在2025年1月底先推出一个低性能、高速度的 O3 Mini 模型给大家看看。这种推理模型是如何训练出来的？ OpenAI 只说他们用了强化学习的算法，却没有公开任何技术细节。OpenAI 的推理模型就好像让 AI 界知道了有一条路是可以翻过山，而且山那边很美好，
但是却没有告诉大家如何才能找到翻过这座大山的路。于是全世界的 AI 公司都开始摸索翻过眼前大山的道路，其中一个主要难题就是如何构建强化学习的训练集。大家普遍以为训练集不但需要问题和答案，而且需要提供中间的一步步实现推理的过程，这就把训练集构建需要的成本和时间指数级的提高了。DeepSeek 的推理模型 R1 模型和它的相关论文就是在这样的大背景下提出的。他用开放的 R1 模型向全世界展现出他们也找到了到山那边的道路，而且他们还告诉了大家其中一些关键技术细节，例如利用他们公司去年发表的一个加强学习的算法，只需要问题和答案，而不需要提供中间的实现过程。这样的训练集就能训练出推理性模型。他们的算法可以从一群结果中自动学到类似于人类思维推理的中间过程。这个技术贡献把这类强化学习的难度大大降低，很多公司很可能会利用这个捷径进行强化学习，训练出新的推理性模型。OpenAI 首席研究官 Mark 陈1月28日在 X 上发文说，祝贺 DeepSeek 开发出O1级的推理模型。他们的论文表明，他们已经独立地找到了一些和我们通往 O1 道路类似的核心思路。和 OpenAI 提出推理模型这种开创性思维相比， DeepSeek 的创新是真实的，但更多是工程层面的。DeepSeek 抢先在 OpenAI 发表 O3 模型前推出了 R1 模型，明显是在向世界宣告中国的 AI 技术已经达到了世界领先的地位。但是我们业内的人都知道，和 OpenAI 已经内部实现了的 O3 模型相比， R1 模型其实已经是晚了一代了。根据用户的测试，1月31日 OpenAI 推出的 O3 Mini 模型在性能上已经整体碾压了 DeepSeek 的 R1 模型，而且定价和 R1 模型也很靠近。至此，美国再次稳稳坐上了 AI 世界霸主的位置。在这期节目前，大家给我提了很多很深刻的问题，内容涵盖众多有争议的话题，包括抄袭、专利侵权、开源、芯片管制、技术突破、产业生态、股票投资、全球竞争、世界和个人的未来等众多方面。这些问题对我准备这期节目帮助很大，但是因为时间的原因，我无法在这个节目中对大家的问题直接回答，因此我决定今天额外再做一个问答节目，专门来直接回答大家的问题。我会把那期节目放在我最新开的一个副频道中，这个副频道的中文名字叫杰森新闻快递，英文名字是 The Jason Express。我计划未来用这个频道发布最新新闻，借助 AI 的辅助，现场口译重要的讲话和发布会，或对一些重大事件进行快速回应等。开设这个新频道的主要目的是希望在不破坏杰森视角的一贯风格的情况下，能用更灵活的方式和大家互动。所以希望支持我的朋友也能订阅杰森新闻快递那个频道。好，下面我们杰森新闻快递再见。今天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大家能够订阅和推荐杰森视角和杰森新闻快递这两个频道。